大家好，我叫蔡佑新，我是2016年泰语桥世界中学生中文比赛个人综合一等奖的获得者。为了比赛，我经过无数次失败，不断挑战自己，自学中国功夫又苦练京剧。我朋友和家人是我最大的支持。泰语桥让我结交了来自世界各地的朋友，泰语桥也让我对世界有不同的看法。我4岁开始学习中文，读到专修，我才认识了一个改变我童年的人。王明老师是他每时每刻不断地改正我的口音，是他不断地让我参加各个演讲比赛，让我对中文更加的感兴趣，才让我获得了第8届汉语桥世界中学生中文比赛的冠军。我在澳洲墨尔本，祝汉语桥20岁生日快乐！